是 CO2 二氧化碳里爱讲话不爱画画的 Celine， 他是 CO2 里爱画画不爱讲话的 Oscar。简单的自我介绍过后，让我也简单的跟你们讲什么是生灵涂炭。这项计划呢，我们是希望可以带领你们一起关注关于马来西亚环保课题，还有濒临绝种动物的课题。在这项计划里面，我们选择了10种濒临绝种动物，马来貘会是在这项计划的第一只动物，而你们就是这项计划的第一批勇者。所以今天呢，我们会通过绘画还有手工，让你们更了解马来貘。OK， 好，我们现在来画马来貘。需准备的材料有1张 A4 纸、1支 H 铅笔、1支 B 以上的铅笔。首先，我们选用 H 的笔，在 A4 纸中间用椭圆形画出马来貘的身体。再来，我们选用三角形来画出马来貘的头，和小小的三角形在上面画出它的耳朵。接下来就是腿的部分啦，腿的部分有分大腿和小腿。我们在身体里面画出比身体还要小的椭圆形，小腿的部分我们就画出瘦瘦长长的椭圆形。最后我们再用三角形来画出它的脚趾。学会这3种形状的画法后，我们重复的像这样画，整个马来貘的形状就出来啦。OK， 完成好打底后，我们就拿出已经准备好的 B 铅笔来画出马来貘的外形。马来貘最大的特征就是它有很灵敏的鼻子，所以我们从头部开始沿着三角形画下来的时候，要记得画鼻子哦。到了这个部分是马来貘的颈项，所以我们直接从椭圆形的身体连到三角形的顶端。别忘了还有耳朵哦。把其余的腿都画出来后，我们就要开始第2个马来貘的特征，就是身体的颜色。它的头部到前腿、后腿都是黑色，只有中间肚子的部分是白色，看起来就像穿了一个高腰裤。最后再跟它点上眼睛，画上指甲，我们的马来貘就画好啦。而且你知道吗？刚刚学会的形状能让马来貘有不同的姿势哦，例如站着、坐着或者是趴着的马来貘，是不是都很可爱呢？当你的马来貘已经画好后，我们就可以开始上色啦。第1种，铅笔。第2种，彩色笔。第3种，粉彩或者是蜡笔。
最后第4种就是 marker pen。以上就是4种不同上色方式，你也可以选择你比较喜欢的上色方法哦。你们刚刚画好马来貘了，对不对？现在我们要进行第2项任务。手工制作的材料必须是家里不要的包装盒，例如 tissue box， 不然就是妈妈想我买东西的盒子。用完的彩色笔或吃完的零食盒子都可以变成你的材料哦。每个包装盒子它都有不同的厚度，当然选择比较薄的包装盒子的话，在过后的手工制作我们就需要用到2层，但是比较厚的包装盒子我们只需要用到1层。接下来我们把选择好的盒子材料剪开，你们也可以利用刚刚所学会的马来貘形状，在这个纸盒上画出一只马来貘。这个手工过程我们会分成3个部分：第一，身体头部；第二，2只耳朵；第3，腿。画好后，我们就把这些部分给剪出来。我们重复的把马来貘的腿和耳朵画多一次。在画腿跟耳朵的时候，你们可以尽量画大一点，这样的话你们比较容易剪。你们在用剪刀的时候也要注意自己的手指哦。OK， 所以我们的主要构造有1个马来貘身体、2只耳朵和4条腿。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在马来貘的背面画上它的细节。画好细节后，可是要如何让马来貘站立起来呢？这个步骤很重要哦。我们拿盒子剩余的部分画出这样的形状，画出3条线。同样的动作再画多一次，然后把它剪出来。同样的，这3条线也要跟它剪出来，但是要注意不可以剪得太深哦。这里有一个小细节要分享给你们，选择的纸皮它是有点厚度，所以在剪这一条线的时候，我们必须要剪2边。接下来，我们在每一只马来貘的腿都画一条直线。同样的，在每一条直线，我们都剪出纸皮的厚度。剪好了过后，我们就把这2个穿梭在一起。
然后固定在身体的部分。这样马来貘就可以站立起来啦。马来貘主要的身体颜色只有黑与白，这个部分你们可以选择用 poster color， 不然就是蜡笔。但是我们会示范用亚克力来上色。黑色的部分呢，我们就会踩在它的头部、腿和耳朵。然而白色呢，就是在身体的中间部分。再来跟它画上眼睛，还有一点笑容。马来貘的上色就完成啦。颜料干了过后，我们把它组装起来。耳朵的部分再上一点浆糊，粘在头部上。整个马来貘就大功告成，你知道吗？你也可以做出不同姿势的马来貘哦，是不是都非常的可爱呢？好了，除了刚刚奥斯卡所教你们的方式来制作出这一只马来貘，当然你们也可以自己找出你们喜欢或者是想要尝试的方法，来做出属于你们自己的马来貘。所以接下来我们即将公布你们所期待的比赛主题。有一天晚上，阿莫在丛林里散步，突然远处有一道光慢慢逼近阿莫。比赛的规则呢，我们将放在我们 CO2 二氧化碳的那个 Facebook 里面，所以你们想要了解更多详情，欢迎来到我们的 Facebook 去看。然后有什么不明白的，也可以来我们这里留言。你们记得一起来按赞哦。